不要引起人家的嫉妒。一个人让人家嫉妒你，你自己要检讨，也是你的不对，就是你没有照顾到别人的感受。儒家给我们最大的智慧就是有才能的人要去养那些没有才能的人，所以我们没有同工同酬的概念，我们没有，我们是有能力的人，你一定要多做一点事情，因为你的能力不是你努力得来的，是老天给你的，你不要认为是你努力得来的。谁不努力？哪个不努力？有才干有能力的人要多多照顾那些没有能力的人，但是你不要利用这个东西，你看中国人最会利用啊，我不行我不行，那就你行你去做，那还得了？你行跟不行由别人认定，不是由你认定。我业务很好，我老拿冠军，我跟同事没有一个处得好的，这是我最大的损失。所以我的业绩永远是冠军的时候，我就会分一部分业绩给我的同事让他去做，我不要超越他太多，我不要，我要让他感觉到有价值，让他感觉跟我在一起很愉快，这个人是最了不起的。冲业绩啊，冲啊，冲到所有人都恨不得你死掉，那你有什么价值呢？一个人除了自己以外还需要有别人的存在，红花一定要有绿叶来陪衬，否则这个红花也不好看。任何事情四个字，适可而止，绝对不能超过，一超过就是不对的。可就要止，止是很难，天底下最难的就是个止。你看止就是告诉你不要顶到天，就叫止。顶到天只有一个时候，叫做正气凛然，平常止就好了，不要去顶到天，你顶到天太辛苦了，顶到天干什么？所以很多字它有它的道理，它不是没有道理。量力而为，适可而止，不要过分拼命，没有必要。尤其是什么呢？尤其是漫无目标的，尤其是欲望无穷的，然后全力以赴的，没有必要，没有价值。多少留点事情给别人做吧，多少让别人也有点贡献吧。你那么伟大干什么？这种话听起来好像很消极，其实一点不消极，一点不消极。